好，好，大家好，请坐。好，我们今天呢要用一个半小时的时间就是2点到3点半，跟大家来一起学习要怎样可以做好佛光人那么在座之中呢我这样看，大部分都是道场的护法信徒或者佛学班的学员或者是义工那么社区上的朋友也有但不管你参与就是佛光山佛光会的哪一些这个学习就是凡是这个跟佛光山有缘的，认同佛光山佛光会理念的人间佛教的这种概念的就是大家都可以称作佛光人所以很高兴大家在这里一起来认识大师在这个这么多年来几十年来陆续曾经讲过的怎样做个佛光人那提供给各位的参考资料呢一共是有18讲怎样做个佛光人18讲好。好我们先来看这个第一讲佛光人是常住第一自己第二。然后佛光人是大众第一自己第二。佛光人是事业第一自己第二。佛光人是佛教第一自己第二。那么我刚刚已经讲过这个佛光人的概念其实这个概念呢大家不要太局限我觉得在有佛光照耀的地方那么你想学习正信佛教的人通通都可以称为佛光人那么大师发愿呢要佛光普照3000界法水长流5大洲那么所以3000界内5大洲都应当要佛光普照应当都要有佛光人那么佛光人的这个素养那么这里提出的第一讲就是常住这个名词这个概念常住呢是就是也可以讲是寺院的代名词代称就是一个寺院道场是常住也可以讲是你经常性亲近学佛的地方也是常住但其实常住因为通过寺院通过你学佛的地方代表的是这种恒常真理存在的地方教授真理的地方都称为常住好那么我们一般人就各位今天不妨把我们常常提到的常住就是大家在佛光山有缘那么在自己的这个法身慧命成长的地方那么就是佛光山这个道场成为自己的常住那么在家里家里有自己的家当然在家的菩萨们家庭第一其他都还是第二但我所知道呢有很多我们这个资深的信徒义工差不多可以讲真的是真的把常住道场的事这个佛光会的会务摆在第一真是常住第一那自己所属的不管是家庭个人事业个人兴趣个人的这些休息等等都放在第二了我觉得我们在多伦多的佛光人真的是很了不起像这几个月来几乎我也觉得很抱歉就是除了道场跟佛光会的一些这个活动法会要忙碌之外加上年度的这些活动固定安排那么我们在社区逐渐成为受社区重视的朋友所以不管是进到道场内找我们协办的这些组织或者邀请我们出去外面参与他们活动的这些组织总是呢是的确是越来越多所以真的也占用大家很多时间所以我借这个机会感谢大家就是我看到大家真的是陪着常住
共同努力啊，只要人间佛教可以跨越出去啊，那么大家的付出啊，奉献啊，可以讲真是一路追随，一路相伴哈。所以，这一点大家的发心啊，常住是知道的啊。那么说在家呢，父母生我们的色身啊，那养我们的啊这个生命啊啊，就是养我们长大啊。那么我们学习佛法的啊这个地方啊。常住啊，是滋养我们啊，让我们的法身慧命成长的地方啊。那么这一点呢，我真的可以看到大家啊，真的把常住当是第一啊，自己是第二啊。那么常住呢，就像我们的根呐 啊，你学佛的地方啊，这个如果没有根的话哈、啊，是不能够成长开花结果的啊。所以有常住就有根啊，有根啊就。自己的这个法身慧命可以延续啊。如果讲哈、以一般的不管是出家的这个弟子也好，在家的信徒也好，如果没有常住的话，就代表没有师承啊，没有这种法脉啊。所以各位学习佛法啊，当然大家今天。我这样看、啊、都是亲近佛光山、啊、所以各位的师承、啊、当然是、佛光山，然后中峰是人间佛教、啊、然后我们的开山中长，我们的师父上人就是星云大师、啊、我想这个师承法脉、啊、大家很清楚，佛光山的法脉是延续着是禅宗里头灵济宗的、啊、这个禅风、啊、所以、我想这些、啊、大家都也就是说啊，有师承啊，有法脉，有法统啊，自己学习佛法啊是有根的啊，有根才能成长啊，这一点大家是确认的啊。那么我看大家把常住的利益啊建立在自己的利益之上啊，只要常住讲的事情啊，都是尽心尽力啊，全力以赴啊，这一点啊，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啊，多伦多佛光山还有佛光会啊。在这个整个大多伦多地区的这种不管说他的成长或者说受到社区的这种不是只有接纳现在几乎要倚重我看到很多的不管是文教机构、慈善机构都非常希望可以就是借助我们的因缘那么大家互相合作，所以能够有走到今天来，其实。常住在背后的这个广大这个很庞大的一个support 一个支持的力量，然后我们在当地运用常住的资源继续把佛教带动出去像这样子，当我们以常住第一自己第二的时候，反而呢是发挥最大的这个向外拓展推动佛教的这个力量真的团结起来力量大这一点是第一点，常住第一自己第二在这里我就要补充了大家有这样的概念那凡是有怎么样的法会活动，大家时间都会配合安排甚至于在这个佛光会的组织你参加哪一组都会这样子去配合，这个是有规划性的，大家配合但其实平常时各位如果再进一步是个人涵养上再注意一下会更好比如说各位如果你回道场来，你就是回常住所以回到常住来呢，第一件事情我们一进门不就是大殿吗大殿是佛菩萨所在的殿堂嘛所以你要以这个殿堂为一个中心，所以要先进殿堂礼佛像佛菩萨消驾就像常住消驾，我回来了。好，离开的时候呢，要告驾。好，就是说，就好像你这个家里头。有爸爸妈妈在就是比如说我们小时候我们要上学爸爸妈妈
帮我们准备好书包，也吃完饭，衣服都穿好，我们要出门去，爸爸妈妈再见，我去了，我去学校喽，然后回家来，爸妈，我回来了，就是像这样，就一个家是有家长的，那么，今天我们在佛光山学佛，所以，当大家回来寺院，那就是回常住，常住的家长，这个代表这个常住的人，整个整体硬体寺院佛光山是常住，但里面的人谁是代表常住呢？所以第一是大殿的佛菩萨，是我们的父母一样的，然后当然我们的师父上人也是我们的常住，那么大师派我们来到当地跟大家结缘，那么我们派驻当地的法师，那叫常住法师，就代表常住，像这样，所以来回总是这个一天里头碰面，但大部分我们互相见面的合掌，像各位也做得很好，合掌西福侯我们也会讲回来了，回来了，那么到要回去的时候，如果我们走得开，我们会在门口看大家往前门走还是后面停车场走我们也会去挥挥手要走了，像这样那么这个回来是向常住消驾像常住是自己法身慧命的家那我现在要离开这个家我就要告假，告假就好像请假这样有些人把请假告假有点 confuse 是讲告假叫我要这个告知一下，我要请个假告假有一点知会的意思，我要离开，我要告假我回来常住呢，我就把我告的假请的假消掉叫消假所以回来是消假，向常住消假离开向常住要告假这样那就是如果我说大家在时间上概念上各方面我都可以感觉到多伦多的佛光人真的是那种，尤其是我们讲一句叫义工精神真的是常住第一自己第二那么在个人涵养上其实我们还可以更落实一点，我刚刚讲很细节的，你只要回来到场，你在大殿门口，你方便你脱了鞋进去礼佛三拜，你有点赶时间，你在门口就是合个掌欠个身，然后跟佛菩萨讲就是我回来了，跟佛菩萨消驾就是这个意思那见到法师们一样合掌问好西福摩翻来了师父我回来了这样像这样，这个是说每天，当然有时候进进出出也没有这么多，对法师们太熟了是没有到这么细微的这种大家见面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也包含代表了很多，就所有的意思都包含了包含你好，包含我回来当然也包含我要告假，我要回去等等都有一句阿弥陀佛都可以的那么对佛菩萨这个一个中心信仰中心的代表我觉得各位这方面还是可以把它养成习惯回来先在大殿要消驾，离开也一样回到大殿要告假，所以大殿是信仰的中心这一点。那比如说各位如果你有出国去到哪里大家知道全世界都有佛光山那你应该要在安排行程的时候，你心中是常住第一，心中一定有常住，你就会问，比如说师父我这趟要到这个日内瓦去，我要到瑞典英国我要到非洲，我要到印度，我要到马来西亚，我要到哪里去巴西哪里你要去你就会问一下或者你上网，上佛光山总本山的网站大家应该把佛光山全球资讯网放到我的最爱里头，就是你那个网路上它不是有像我们都放成是页面就是一开就是总本山全球资讯网站，我一定先看看师父在哪里，师父在忙什么佛光山佛光山现在水果节真是热闹轰轰开始了
这些农民啊，大概就等这么一年，就这么一次，全山总动员，法师们在帮他们这个就是整理啊，装箱啊，发送等等这些了哈。那么总是师父在忙什么，总本山忙什么。当你是常住第一的时候，你很自然好像如果你是家庭第一，那家庭在忙什么你应该很清楚啊。所以大家常常就我建议把佛光山全球资讯网站，你要不放就是一开机就是这个地方要不你要放到我的最爱这个常常经常上去点上去看了解一下那么像多伦多佛光山是本地的弘法这两个网站，一个是全球资讯网站总本山的一个是多伦多道场的这两个大家可以试着这样做一个安排那么这个我说你这个出差或者旅游到哪里去你要不上网去看，哎呀当地我要去伦敦，原来伦敦这个在哪里哪里有我们的道场常住在那里你是跟团行程不能动，那实在没办法但如果是你个人安排行程，你既然到访那个国家，而且就在不远的地方，那个行程呢，你应该要去当地常住一来要参访自己的道场常住然后同时出门在外，你又可以回到常住，也一样可以消假一样可以多认识自己的家到底有多大所以说佛光山真的就是亲近常住的人呢，那个心量啊，真是胸怀法界啊，这个富有三千界，你会觉得，哎呀，原来我的家好大哦，我这常住好大，我走到全世界哪一个角落，都有常住来照顾我啊，像这样哦，这个你自己出门也好啊，你的家人啊等等，你都可以讲，哎，记住啊，这是。常住在那一边的地址电话什么到附近一定要去参访要去消驾去礼佛这是一个家庭教育像昨天我们在Mississauga 的 Celebration Square 联合庆祝佛陀圣诞这个卫塞节各个佛教的文化在那里，我就看到，因为我跟这个南传的法师大家坐在一起那他们的信徒带着小孩，小孩好小看起来好像三四岁这样凡是他们带着小孩，每一个就带着小孩，然后即使是典礼中我看这些南传比丘坐那里，信徒带着小孩孙子来，都用传统的仪式，就是他们是整个匍匐在地跪下去整个拜下去然后那个就是那个动作是非常传统的那种顶礼的方式看起来就很美我这样看着看着我们的义工呢是自己投入佛光山的所有事情，因为也要忙但就比如说你是义工，你有没有请你的儿子媳妇把你的孙子也带来看看，带来的时候让小孙子也熏习跟师父问好，跟师父说阿弥陀佛要合掌像这样我是从昨天的这个整个这十几个国家的佛教这个寺院看到他们的信徒对于他们固有的就传统的那一国，不管柬埔寨、越南、寮国、斯里兰卡、印度这些国家他们都有很传统的那种礼仪，真的好美小小的就这样做是很欢喜的这样子做不勉强所以我想，当大家是常住第一的时候，我刚刚讲概念上大家有几乎我看道场的活动、法会、佛光会的活动这些社区参与等等大家真是全力以赴，但就是只有自己一个人身先士卒就你整个家庭可能就你一个人这样代表这个信仰传承要留意，还有回到寺院自己的涵养，作为一个佛光人的涵养你们在做，孩子在看，你们在做，
外面进来的朋友们在学啊，所以我想这个我从第一点讲到常住第一，自己第二啊，补充这些看法。那么第二呢，佛光人是大众第一，自己第二啊。其实有常住就有大众啊，常住就好像我们的家，大众就好像是我们的家人啊。啊，所以如果没有这个众，没有大众啊，所有的事情都不能成就的啊。各位也看到我们做这么多，如果不是所有的这个众缘成就，大众哈、共同发心啊，事情是不能成办的啊。尤其我们的师父大师呢，一直告诉我们就是佛光山的这个中峰之一啊，叫做集体创作啊，这个共生吉祥啊，强调是结合大众，不是一个人单打独斗的啊，当然也不是一个人到最后啊什么都归功于某一个人身上啊，是不需要的啊。常住当然有常住代表的人啊，比如说如果以寺院来讲啊，我现在是担任主持，有时候对外代表啊，这个住持是代表，如果我不在啊，我也会请哪一位法师代表啊，像佛光会啊，我们陈伟才会长会是代表，会长不在啊，副会长或者哪一位代表，总有这样。但并不是就是说啊，大家很辛苦，大众参与这么多啊，结果啊，这个好像荣耀在一人，不是这样啊。就像我刚举例的这个佛教界联合庆祝佛诞啊，大家很清楚看到代表讲话要代表啊，有的时候啊，跟访谈呢 啊很多媒体啊都来采访哦，代表要一人啊。可是当大家赞叹的时候，都看到所有佛光人啊集体创作啊，这种大众众成就的力量，让所有的寺院啊团体啊都我是感觉有一种心，好像我们应该要像这样子啊。佛教的素质会在提升，佛教徒的素质也会在提升啊。像昨天我们在唱梵呗的时候啊，诵经时候我也是看大众，一直到回向的时候啊，我往上仰啊，这样希望真的能够普利人天啊，遍满法界啊，这份功德啊。但看着大众在诵经的时候呢啊，我就看着这些不管喇嘛也好，各地的法师也好啊，有一些人拿相机在拍，然后在看的那种感觉，我很希望哈、比如说有些法师他是自己来的啊 ，next year 明年啊，他应该带更多的他的众一起参与啊，大家互相观摩，不停的佛教徒一定会成长，也会在量上的成长，还有质。啊，数值上的成长啊，我想这个就是我们对大众啊以佛光山这个团队，佛光会的团队啊，大众的这个力量啊，集合啊，组织啊这方面是应当讲是比较成熟啊，大家都知道我是众中的一个啊，不会是单打独斗的啊，一定是团队的这种力量啊。那么团队就是好像这个一副墙啊，墙的要有砂石混凝土啊，或者我们讲啊，这一个器材啊，它有材料，也要有螺丝钉、铁钉啊，这些种种。我们不管你扮演的角色是，比如说这个桌面，你是桌面呢，还是底面呢？是螺丝钉呢？还是一个就是零件啊？总是我们在哪一个地方把那个角色扮演好啊？比如说我们马上到的6月15佛光圆游会，又是一次这个团结力量大的这种大众众成就的展现啊！你不管在哪一个地方，你把你那个角色扮演好啊，那么就可以发挥啊这种团队的力量啊，这个是佛光人应该要有的啊，这种理念是大众第一，自己第二啊，能够就是只要能够成就大众啊，自己在哪一个位置上啊不是重要的啊。其实这一期我们在讲这个终极佛学班《金刚经》啊。
我也很高兴这次有这个安排得到跟大家分享。其实整部《金刚经》那几个这个核心的思想，其中一个就是叫无相啊，不着相，不再向上求啊。如果我们佛光人呐、也可以讲我们学佛的人啊，真的懂得不再这个表象啊，不再这种，因为其实表象从这个表象上来看，其实都是虚妄之相啊，全部都是因缘组合的。你参与进来，给予什么因缘，它就呈现什么。所以相都没有固定，没有这个实有实在性，就没有实在性，它是不断改变的啊。看我们给它什么啊。所以我想我们佛光人呢，在这方面的体会啊、熏习啊，要比一般的佛教徒可能要更多。你如果在向上追求，就着相，你如果着相就如金刚经佛陀所说这不明菩萨你说要行菩萨道，你一着相就行不好因为菩萨道是大众第一自己第二真正的菩萨道就是我只要众生但愿众生得离苦，不为自己求安乐就是修行菩萨道最好的学习所以大家在一边这个就是进入佛光人的世界，一边呢你就会发现佛光山真是菩萨道场这个体证菩萨道体证这种空性的智慧什么是空性智慧？叫缘起性空缘起性空如果各位觉得这个好像诚意过高，其实不是的非常实际的佛陀讲的是正欲者实欲者这个不狂于者是最真实的话我们必须要通过行菩萨道然后成就佛道。行菩萨道你就真正能够做到，那就是平等自他一如，平等平等就就近的平等才是到菩萨道到佛道。所以当我们在这个当这个佛光人的这个学习也好义工啊发心承担都好如果你在向上有人我相有差别相你一旦落入哎呀为什么我做比较多，为什么他就做比较少为什么要为大家这么忙，为什么我自己不能够清闲一点，当你在向上比较的时候苦就产生，然后你从菩萨道上真的不明菩萨了，你上不去就是会这生死轮回就是凡夫不停的轮回，那个其实轮回是苦我们让自己进步吧我觉得大家只要真的你越在佛光山里头感受到那种大家一起共同努力这种参与这种付出其实你看起来像付出，可是发现自己心量越来越大能够让你好像挂碍啊，好像羁绊着你的这种事情会越来越少你在发心承担参与学习里头经验的累积让你越来越有智慧，你越来越知道现在这个情况我们怎么处理就好这件事情怎么样可以更好，更多的创意，更多的承担，更多的成就慢慢的我们在佛光山这个大家庭这个常住里头其实真的成长这一点呢我想各位呢应当是能够体会的好，那么第三讲佛光人是事业第一自己第二这个讲事业我想有些人可能不太理解说我们要去做什么投资事业经营吗，经营什么事业不是，这里讲的是佛教的文化教育慈善佛化的事业。其实呢，从
这个明朝中国历史上啊，明朝清朝以后啊，当寺院逐渐走向山林化啊，深山啊，自己闭关啊，自修等等，越来越不理会啊这个人间的实际生活啊，不参与啊这些啊大众的事情，他跟生活脱节了啊，越是这样呢啊，这个事业就没有了啊，因为事业是跟人的实际生活需求相关联的啊。那比如讲玄奘大师，他一辈子的时间，他冒着这个生命的危险，都要到印度去把原点佛经原点取回来。他从事的是什么？译经事业，翻译经典的工作啊。像这样子来讲啊，各位可以明白吗？佛光山做的佛教的事业多不多？多。我刚刚讲中国历史上明清这样下来啊，为什么佛教一直就没落衰微啊？没有事业啊，他慢慢就是要不嘛就自己这个所谓的自修等等啊，那么要不就是整天感经忏就是有一些供养啊，像这样。但佛教的事业呢，就没有人去，不能讲完全没有，当然有，但太弱啊，它弱到不足以去提振带动整个佛教继续像一股洪流啊，势不可挡，带着大家往佛教这条路上去走。它没有，明清以来这样子，所以当我们的师父从大陆到台湾啊，当时呢，在这个战后啊，真的百废待兴啊，寺院呐自顾不暇啊。师父当时到台湾才23岁，其实看着满目疮痍啊，自己语言不通啊，就好像到了一个不同的国度一样的啊，在那想着这里的佛教该怎么办啊，佛教的教育怎么办，佛教的文化怎么办啊？所以大师即使当时基本上是开，那当时没有佛教事业可言师父在帮忙看守山林这些做这个寺院的这些苦恨恨单那就写书从写教材、写释迦牟尼佛传写各种的能够这种文字的弘法工作还有当时的对当时台湾佛教界的一些弊端提出一些谏言比如讲有一本书在当时来讲呢，正是石破天惊，很多人其实是不一定能接受的因为是批评佛教佛教不可以再这样好像停滞或者说堕落下去所以当时写的在各个杂志发表的文章，收集起来出了一本书，叫《绝世论崇》。这本书应该现在是没有发行的因为是针对当时的一些弊端提出的批评绝世论崇比较是那种铿锵有力，然后刺激佛教、批评佛教也因为这样得罪了不少佛教的一些组织或者人士那么之后，师父也同时以比较温和的笔触去教育民众这个要怎么样正信佛教所以当时出的这本书叫做《无声息的歌唱》。这不是歌谱，这是一篇又一篇借用佛教的相关不管是文物法器就比如说一件海青、一双罗汉鞋一个法器木鱼、大磬或者是要宣读的文书种种这些物品，他们在说话，借物。然后来叙述
一些道理啊，是比较温和一点的啊，这种方式教育民众啊。那么之后当然啊，还有写这个刚刚提到的《释迦牟尼佛传》啊，还有《观音菩萨普门品》《玉林国师传》等等哈、啊。像这个都是在开山时期，师父一路从这个居无定所，然后到好不容易啊，那个都在民国49年到台湾啊，到就然后到1962年，差不多可以在台湾佛教界啊，那讲师啊讲说在佛学院教育等等啊，陆续都在写的书啊，所以不要小看这些书啊。那么他在当时来讲啊，都是对佛教的这种可以讲是这个叫正就是说有一种提振的一种这种力量产生啊。好，所以讲佛教事业啊文化上一直到今天啊，那么不管是办报纸这个电视台电台出版社杂志社这个办学报推行这个美术馆啊到滴水坊啊，所有这些各位其实要了解佛光山到底在各项事业上佛教的事业啊有哪一些呢，上总本山网站看到文化事业，然后教育事业、慈善事业各有哪一些啊？这个真是了不起啊！教育上那更不用说啊，就佛光山真的是师父是以文教起家，就这个佛光山这个家业怎么建呢？以文化教育来带动、来推动的啊。好，这个是在讲佛光人事业第一，自己第二啊。都是传教的一种法门呐、啊，方便的法门啊。那么这中间其实各位要知道，佛教这个素质啊是要不断提升，所以要佛教事业啊。这个不是只有我们啊佛光人，就包含整体佛教啊这个身性之间，出家人、在家人啊一样都要关心佛教事业啊。你在哪里啊可以去？这个参与关心你就去参与关心。比如说，我们有图书馆，你有借书证吗？你有在那里看过书吗？你有借过书吗？那里有这么多书籍，有这么多我们人间卫视出版的这些影片，我们能够这个请过来的都帮大家都准备好像这些，你有去运用过吗？佛光山编辑的有一些真的是为当代佛教就是这个巨大贡献比如说佛光大辞典佛光大藏经还有这个佛教美术图典像这些正是当代佛教的历史上要留下记载的一段这些都真的不容易，现在大藏经都还在就佛光版的这个藏经一共分16部那么都还在陆续编辑之中这些都是不容易的第四呢，佛光人是佛教第一，自己第二。佛教第一，自己第二这个对佛教徒来说所有的佛教徒都应该要这样子自己的信仰的宗教佛教第一，自己第二我看昨天我们在 Celebration Square 除了留守的义工，除了今天因为我们佛光的这个园游会已经是预售的第一天我知道各分会都有留守一些人继续赶至这个要为佛光会的会务筹这个活动基金那么除了留守的人之外昨天我在现场看整场的义工因为我看到有一些道场他们说我们会有义工去，我们会我们至少20个人都有这么说，开会的时候都举手说，到现场一个都没有然后大家都讲各个寺院至少20位义工
我们去了200位义工，就是即使是去梵音助导这节目表演合唱团，我们带领全场唱国歌，所有去的人在现场看到什么都做，这真是佛光人的精神，哎，这是佛教的大事啊，而且像昨天这个活动是佛教联合庆祝佛陀圣诞，哎，那么我们义不容辞，也不去计较。我刚刚讲不在相上求，你在表象上说，哎，他们怎么这是大家讲好的嘛？各个寺院出多少人？哎，他们怎么就怎么样呢？那我们怎么这满腔热忱就这么多呢？没有关系，师父常常跟我们讲，我们有力量的人多做一点，哎，因为我们有力量，包含过去我们在这个救灾。某些地方，我们自己都是受灾户，我们自己都是灾民啊。可是师父总是告诉我们，菩萨留下我们，就是要我们帮菩萨多做一些事，要帮菩萨，所以才留下我们。这个特别在台湾多年前的这个921大地震就我们的很多地方就是毁损佛光山在这个灾区里头几个寺院都平安，特别其中有一所是重灾区，那么都没事所以师父要我们就是菩萨一定要我们帮他了所以我们全力以赴所以不计较的所以这种佛教第一当时其实我们还因为我在这个比如说921的这个赈灾工作里头，我在行政组，就是规划整个赈灾工作啦，还有救灾的路线呐、物资调度这些当时我们去拜算是什么？就是我们去一些受灾的寺院去拜访，师父还要我们的法师们。我们佛光山这件黄色长衫现在还比较普遍那个20年前还不多哎，那一看黄长衫就知道这是佛光山。当时师父要我们不要穿黄长衫然后穿中褂就罗汉褂这个然后所有的救灾的都要拿现金，因为银行都倒了嘛，那个都震倒了，在震这个灾区哎，那么有一些寺院也是灾情惨重了有一些深山里头，我们的法师要进去把里面的老师傅背出来的过那个吊桥背出来的都有那按照寺院人数多少分配这些供养金数额真的是很大的，但是上面竟然没有写佛光山。我当时也问师傅，为什么我们不能？让这些人，就是说这些寺院，真的是我们佛光山去帮助他们师父说，不要把自己的这个好像美名建立在别人的苦难上就是说用三宝弟子就好了，我们就代表佛教，佛教来了，佛教照顾你师父讲说，他们受难已经是。第一，辛苦了然后要加上他是被佛光山赈济的这种感觉，师父替他们想得很细微，他们的感受他们不是被我们施舍，被我们去像救济，而是三宝弟子来供养他们，他们是被供养的他做到这么细微我有时候在就是师父的。教导师父在他做事，我们在看，所以我们就要学。哎，那么说，我其实我这里呢有一本以前的讲义是把当时大师讲的这个佛光人即讲呢就是把它截录下来的师父在里头讲说我们不是为了衣食就有吃有穿我们不是为衣食而信仰佛教，也不是为名利有什么。
好处啊可图啊。我们不是为名利信仰佛教，也不是为安逸而信仰佛教啊，不是图个自己清修啊，这个啊舒服啊，也不是为了逃避而信仰佛教啊。我们佛光人是为了佛教而信仰，为了佛教而服务，为了佛教而奉献，包含为了佛教而牺牲啊。所以要有那种为了佛教啊，我辛苦一点没有关系；为了佛教啊，我没有也没关系啊。我有这个信仰，信仰就是我的力量啊，信仰就是我的根啊。像这样啊，大家在如果我们今天在座的各位，包含在网络上啊，今天我看我们四天主啊做了万全准备啊，录下来，在网络上有缘看到的朋友们，你是佛教徒也好，你是这个佛教的朋友，你是佛光人啊，不管你身在何方啊，你要让自己的人生有意义、有力量啊。佛教这个信仰就是根，所以佛教第一，自己第二。我们当代的佛教徒如果没有这样的宗教情操啊，佛教要怎么样继续再往后再传递下去呢？佛陀的智慧啊，要怎么样可以延续下去呢？啊，这是靠我们大家啊，以啊这个佛教啊第一的这种啊信仰情操啊，才可以做得到的啊。好，这个是第一讲啊。那么第二讲呢？佛光人要先入世后出世，佛光人要先度生后度世，佛光人要先生活后生死，佛光人要先缩小后扩大啊！这在说什么呢？先入世后入世啊！佛法呀，就我们讲啊，这个分世间法跟出世间法。佛法分世间法跟出世间法啊，那一般也把这个世间法称为熟谛啊，就是佛法的运用比较方便的运用啊，那把出世间法比较就近称为真谛啊，所以我们讲真熟二谛呀。好，那么但是呢，佛教界啊，就是说一向都是尊重出世间法，也可以讲标榜出世间法，那对于跟生活要融合的，跟实际生活要结合的这些世间法法门的运用这一部分呢，就有点好像鄙视啊，本来应当是，佛陀说法都是关机斗教的嘛，那么看当时的因缘对象的程度它适合什么方法，我们用什么方法它需要的是这个世间法，我们就用世间法的方便它可以要学习出世间法的究竟，我们就要教导出世间法的究竟，应当是这个真是不二啊，真熟真谛熟谛也是不二的中道的要观因缘的那么但是传统佛教就太过这个好像只标榜。哦，这个是清修啊，解脱道就标榜。然后呢，所谓鄙视呢，就是说，哎呀，这个办什么报纸啊？大家不要看报纸，都去念佛就好了。办什么电视台呀？这个没有时间，闭关你可以去闭关，你可以去念佛，都很好，都是佛教。但你不要说办什么报纸，办什么电视台。因为这些都是度众法门，有多少人他没有因缘进入佛教寺院，他是因为这份报纸
寄到家里头或者是在哪一个超市车站可以拿得到像台湾 7-11 都可以买得到人间福报。我们办人间福报这个文化事业是赔钱的像师父讲办文化事业如果赚钱就没有佛法了所以是赔钱也要办的事情，真的叫佛教的事业那么为什么因为不但不赚还要赔但为什么要放到7-11 去卖一份报纸几块钱台币的那个人间福报为什么我们的人间福报连这个飞机上都可以看得到这些有些人是因为看了他可能搭飞机哦，这份报纸是什么报看一下哎呀真好有很多人呢、海外的朋友们回到台湾回来跟我讲哎，在台湾这个还是纽约的一个很媒体的主管跟我讲他回台湾两个星期电视看不下去只有人间卫视可以看是这个媒体的这个主管这么跟我说所以总有总要留一些接引大众的这种度化的法门呢、就是众生得度的因缘所以这些如果说就摒弃它了那只有少数的人可以接触佛法那真是佛门就不能叫佛门大开这个广度无缘就谈不上这句话的所以说这个在出世法跟这个入世之间其实师父就更强调我们佛光人辛苦一点就是我们有出世的精神但是我们做入世的事业我们的胸怀我们的一个佛教徒学习佛法的涵养是出世的精神是朝向解脱朝向觉悟的是佛法的智慧的学习是出世的精神但是我们生活在实际你行菩萨道就是不能离开众生所以要有入世的以出世的精神做入世的事业像这样甚至于更进一步我说刚要我们辛苦一点甚至于是要先入世后出世先运用度众法门之后大众成就自己就成就了所以反而这个出世摆后面呢像这样所以这个师父在他的开示里头这份讲义我要念一段文我觉得大家有这些观念好说我们不容否认的今日佛教衰微的原因就是过分的忽略了世间知身的问题急于要求证出世的解脱致使世人就是社会上的人并我佛教为消极为厌世就是诟病批评我们佛教消极厌世因为太急于求自己的解脱自己的证悟其实真正要求解脱证悟的你 不行菩萨道不从这种大众中去修离相无相其实谈不上解脱的着相的人是到达不了解脱证悟的我们才是真的实际上借着这种就是行菩萨道趋向于这个解脱证悟的方向的人所以说这一般就佛教衰微原因就是这方面有偏颇一直强调我要闭关自修要一定要马上自己要解脱证悟等等那个即使是解脱证悟都不是究竟的你有自我的解脱那就有我相有人相你怎么解脱着相了吗那么所以说这些错误的观念令到社会上的人批评我们佛教是消极的是厌世的其实就是说大家有所不知说大乘佛教的精神虽然有出世的思想但也要先做入世的事业没有入世的事业和人间实际的生活脱了节假如天天高呼出世的口号国家不爱父母不孝亲友不亲
这样就能容存于天地社会之间吗？国家不爱，父母不孝，啊，你身边的人你都不亲，啊，不和谐，啊，你这样子，你连这个人，这个说立足于这个天地社会之间都有困难呐，啊，像太虚大师讲啊，说养子，那我写一下哈。好，这段话啊，养子为佛陀，我们所有的整个信仰啊中心，我们啊整个要啊修行的方向啊，都是以佛陀的教法真理为我们啊所依，养子为佛陀啊，完成在人格啊，你向佛陀学习啊，但真正你可以实践佛法的，你把人做好。人成即佛成，是明真现实，真正的真实，最实在最实际的是人成即佛成，这个是最真实的啊。所以我们这个太过于这个好像批评入世的事业啊，我觉得以我们大家的学习啊，尤其是在佛光山的学习，大家可以看得到，就是我们确实在众中就是因为学习在这个道场学习也好，跟群我之间的互动尤其是当义工这方面的接触是最多的那么如果你在都在自己家里头都是闭关清修做自己的功课的话你以为自己修养很好，其实是没有境界没有境界没有境界，没有大众，其实谈不上修行，充其量最多就是一个到最后修行的境界有限的一个知了汉，知了汉哪里能够成就佛道所以真的是这个完成在人格，把人做好人成即佛成您谈的要成佛之前就是不断自我健全把自己的我们讲转染成净转恶向善然后慢慢的转菩提转烦恼为菩提就是从这个整个修行的过程是一个转化的过程，不是求佛保佑我死了之后让我升天我以后如何，不是求的这种怎么讲，你的修行不是从求来的，是修来的，这个修什么，它是逐渐逐渐转化就好像假设我们讲这个 room 这个教室假设完全是黑暗的你就慢慢慢慢带进 光明嘛，一盏灯亮了，两盏灯亮了，灯光光明越来越亮，它从由暗转明整个修行过程是转化的过程自己呢逐渐逐渐亮起来，以至于大量这样全量其实自己在那个之中你不会明显感觉到我突飞猛进我突然变成什么有什么神通力量的，不会有这种突然间的这种逐渐逐渐但是你会发现好像以前觉得我不行我会紧张的，我很害怕，我没有这个能力，我没有经验我没有兴趣我没有，以前 always say no 就是常常不退居的退却的但是慢慢的在就是在这个菩萨道上
你参与佛光人的行列之中啊，自己觉得啊，可以呀、啊，可以，哎，我怎么信心变好像增强了？以前我不敢啊，现在叫我到前面来帮忙，示范什么，帮忙做一下什么啊，或者我们几个人来承担什么啊，好像 OK 哦哈、啊。以前怎么可能躲在家里头跟他讲话还会不好意思？哎，现在为什么我可以呢？啊，像这样啊，这个真的我们。跟就是说，在佛光人的这个行列之中跟着走啊，你的这个人的健全啊，你逐渐听闻清净的法音，观念的调整，那种清净的那种启发的力量，其实我要讲，真正佛陀其实告诉我们，我们本质清净，本质具足，本来就有，只是我们被盖住了还不知道啊。但现在因为参与，不管你是从听佛学班啊，听各种讲座啊，是理解上来开启，还是我们在人我当义工啊，种种的修炼之中啊，甚至于是摩擦之中，慢慢的一次又一次的在提升啊，逐渐逐渐掀开自己的这个叫无明壳啊，有一个好像障蔽住的什么啊，哎，慢慢自己的自信显现啊，我们本来就具足的，所以师父每一次在皈依典礼都带着我们讲，我是佛，我是佛，各位会对这三个字越来越肯定，而且越来越觉得本来就是这样啊，只是佛陀告诉我们了、啊、只是当今的星云大师很勇敢的正面积极的就带着我们承认这件事情啊，我认知这件事情啊，所以我们生命的过程还很长久，至少在一期生命之中，我们大家有缘啊，在佛光人的行列之中啊，你明白这一点，你就知道我真的是好人，我就这么好，所以我做的是好事，说的是好话，我存的是好心啊，像这些我觉得我们身为佛光人啊，师父不管从以前到现在以不同的方式一直在建立我是佛啊，一直在为我们铺路啊，铺向一个离相无相真正解脱，通过菩萨道到完成佛道的一条路啊，跟着就对了、啊、好，这个是谈到先入世后入世啊，所以不要像一般的人那样啊，一讲我们人间福报啊，有人间卫士啊，就觉得哎，怎么这个道场有一个电视挂在那里啊？啊，挂在那里啊？有时候啊，看到在啊演什么戏剧啊，有时候播什么公益的活动节目，但这之中哦，电视佛学院啊，哦，有佛学讲座啊，这之中都有，一家老少全家适合观赏。你爱看什么他看了、啊、看有一天诶看到佛学讲座哦，星云大师啊哦，听听他讲，哎呀真是有道理有智慧啊，好像这样法门啊，所以我们自己应该要自我肯定的啊，这个观念啊，好，佛光人要先度身后度世，这句话当时提出的时候啊，竟然啊引起佛教界啊许多的反弹啊，就有人故意扭曲啊，说哎，你们不要到佛光山啊，不然将来你们的这个身后事啊，佛光山不理的，他们只度身不度世，这是扭曲，不是这样的。师父明明讲，其实哈、哦，什么话都有他提出的因缘，师父提出这句话是有对峙的作用，就好像啊，这大乘佛教思想发展，从龙树菩萨啊，那么著论也好，等等，把这个空性啊缘起，就佛陀讲的缘起，见缘起则见法，见法则见佛，缘起的智慧相关的经论啊，这个著作啊写下来，但是呢，后面的人呢又偏了、啊，太过偏薄了。变成哎，什么都没有，也没有佛可以成啊，也不必做好事，反正什么都空，曲解。到这时候怎么办呢？哦，这个有的思想就出来要对峙，就辅证了、
要把它平衡回来啊。所以谈这个缘起性空之后啊，就出现到唯识法相的这个谈有啊，空中有中啊，就他有一个一段时期的这种思想发展，他之所以提出后面，其实有些是要平衡前面啊，就是一个这个抗衡啊，这个 balance。师父提出啊，就是先度生后度世啊。我刚刚讲第一，师父没有说不度世，没有啊。其实佛光山各个道场，只要是会员信徒啊，一定是当成自己家里头的事情啊去帮忙啊。何况啊，我们在这里，只要找到我们，我说大缘者就是有缘啊，我们要去结这个缘啊，没有说不做功德佛事的啊。只不过当时的台湾佛教啊，提出的时候，那个年代啊，是金灿佛教太过偏了 啊，就是说大家也不关心佛教的发展，佛教的存亡都不关心啊，只是哦，真的叫做会得香云盖，到处吃素菜啊，真有这么一句话呀啊，就说我只要去念念经啊。那有几块钱啊，多少供养，哎呀，我就可以啊，吃喝不愁啊，就 OK 了啊，只顾自己啊，可以安逸的生活啊。我不好意思，我这样也许是牵涉批评到某些寺院的做法啊，就他就是诵经拜忏，有收入有供养，我就可以存活就好。至于你佛教什么事，好像是他家的事啊。谁可以这样整体关心佛教，带动佛教啊？我们各位佛光人平心而论，要知道师父辛苦啊，佛光山辛苦，当然各位佛光人跟着佛光山也不会轻松的啊。就像我们啊，出家众啊，要请求大师收我们为弟子，让我们在佛光山出家啊。过去啊，我在佛学院任教，学生发心要出家啊，我都要先确认啊，你知道佛光山行菩萨道，你知道行菩萨道是众生第一，自己第二耶，啊，不为自己求安乐的哦，你知道吗？是吃苦的，是做牛做马的，你准备好要做牛做马吗？欢迎到佛光山来出家。如果你只求自己安逸，自己啊这个了脱等等啊，我说对不起，你找错地方了，啊。不要进到我们这一家门来扰乱我们啊！到时候我们在那里忙，你又一个人在那里起烦恼啊啊！然后去说：“哎呀，我没有修行了，不行了啊！我要修行。”行菩萨道不是修行吗？所以讲这个话的人头脑不清楚，啊，很狭隘的，觉得关起门来都没有人，自己一个人啊，在自己的禅坐念佛，这是修行没有错。他认为这只有这样才修行，那就错。啊，我们怎么会不用功自己的行门，自己的啊修持，修持啊啊，这持守，我们讲回答能持，能持持戒这个持哈，持戒啊修持，你是修持是念佛啊啊参禅呐 啊或者是修持是哪一方面啊，诵哪一部经啊，所以说持诵哪一部经都用这个持，保持的持啊。保持的意思啊，是你不用刻意照做，它应该跟你的起床睡觉跟你的三餐吃饭是顺下来的，是自然的啊，就好像我们持咒啊，你不用刻意在那里一个字一个字在那里想它的意思，不用。持咒的意思就是随口顺口就可以出来啊，那就是叫持咒啊。像这样，所以你守修持某一样修行，你不必讲的。难道我要跟人家讲，我今天有吃三餐饭哦，我还有睡觉哦啊，怎么？这是什么？不必嘛，这是生活中的自然的事情啊。所以修行变成是我们自然的事情啊，是恒常持守的自然的事。哎，那么反而是这种发心为大众啊，这种菩萨道的这种发心，要常常提起。啊，今天特别安排跟大家做这样分享啊，我也在想，我们有的时候啊，其实多伦多佛光山在当地带动佛教也好啊，
各方面其实我想有时候我们要谦让，懂得谦让啊，能知进退啊，有时候请人家前我们在后啊，功成不居，这个也是无相，一直都在修行佛法啊。这个就是我刚刚讲功成不居，就是一种修行啊。有时候我们要谦让要这个就是低调，有时候啊，但有的时候呢，我们要以退为进，或者我们直接要当仁不让啊。今天这堂课就直接我就提出怎样做个佛光人啊。我觉得这堂课还来得太晚了啊。那么今天只能这个讲可能两讲吧。哦，今天的时间或者我再看看，没关系，我们再稍微讲一下，时间还有啊。那么我最主要讲十八讲是讲不完呐，至少要分三次，但就直接标榜提出怎样做个佛光人，佛光人应该有的思想理念，佛光人应该有的素质涵养啊，应该我说这堂课来的迟啊，应该早早我们大家的素质内涵要赶快把它这个建立起来建立起来呢，就是佛光人的素质涵养就是菩萨道的素质涵养佛光人借助参与佛教事业也好，法会活动也好然后在练习着那种菩萨的发心还有在体会佛陀教导我们的那种就是缘起性空，那种空性的智慧离相因无所住而生其心的那一种智慧，因为有这种智慧，所以才可以热闹场中做道场就是说热闹场中做道场就是 我可能在很多活动我们有太多这种看起来就是轰轰烈烈的哦，大家一起马上六月十五号的佛光园游会，是不是热闹场中做道场啊？是，非常热闹超过5000人以上整个社区都要动员起来都要来到我们这么国际化多元化的佛光园游会那么在这样的热闹场中体会空性的智慧正是修行佛道所以热闹场中做道场是要有空性智慧的不着相的，只是尽其在我，尽心尽力这个发挥每一个当下的因缘就是这样所以这个我再谈回来，就是先度生后度死，其实是有点矫正当时台湾佛教过度偏向于精忏佛教，而忽略了就是人怎么是到死了才来找佛教呢？人应该活着就需要佛教的智慧来做引导，来做学习，来做提升是活着就要开始，不是到死了才找出家人的所以师父是要去纠正修正这个当时的情况所以提出这么一句话当时还真是给人家拿去做了一些文章来攻击大师，所以师父带着佛教进步是很辛苦的，但是也无畏于他，不害怕不惧怕外面的这些错误的一些理论不管人家是有意无意的这些诽谤批评，只要师父认为佛教的方向是在哪里，师父一定带着我们往那里去好，那么在师父的讲义里头还有提到说在佛教里度生的活动难做，度死的功德好为这句话怎么解释呢说假如要弘法利生就是说如果要做一堂度亡的佛事，就人往生诵经助念刚刚讲会得香云盖，到处吃素菜人家会诵经之后就有供养了是吗还好我们是很如法我们多伦多佛光人我们去助念结缘是结缘的没有收什么什么利益着眼没有的好，那么但如果那是讲为亡者助念是容易的，诵一堂经是一时的，
是比较容易的啊，相对来说了啊。但是相对来说，假如要弘法利身，师父这段话讲，假如要弘法利身，就不是那么简单啊。如果你是一个人间佛教的推动者，好，各位听听看，人间佛教的推动者要如何啊？你不但要博通经论，而且要具有一般社会知识，甚至天文地理、政经常识，就政治经济的常识啊，讲说、写作啊，各种技能，还有那宗教体验，还有庄严行仪。如果这些不能具备，就会成为度生事业的缺失啊。所以，就如果各位看我们一个出家人来说好了，我要诵一堂经是容易的，照念嘛，是吗？但我要讲一堂课容易吗？不容易啊。往生的人躺在那里，我为他诵经照本宣科，当然这个用心是不同的。我要讲我们诵一堂经真的也那一种整个力量啊，加持啊，这个是不一样哈，但相对来说，如果所谓度生啊，我要这个接引广大的群众，这里讲的啊，就是博通经论啊，这个经典义理的研究用功啊，还要有一些社会知识，不然如果连社会民生啊，这目前的啊。政治经济整个世界局势你一点都不知，人家讲哎呀你这个乡下人什么都不懂，我还来问你什么，度不了人，度化的也会是层次有限啊。所以说甚至于天文地理啊，包含讲说写作啊，各种技能啊，各种技能是什么，语言要不要啊，另外有一些法门，比如说这个点座烹饪插花园艺种种这些要不要啊，你要度众通常都要，不能够像渔夫一无所知你怎么当人天师范呢就是说你怎么当人的老师像这样哦，所以这些都要具备的，反而呢不容易而且从佛光山的法师来讲，他从佛学院的养成培养了一直到确认他有资格这个有适合以出家身份来正式住持正法城弘扬佛法这个要多少年的培养所以是不容易那么说这个师父还给我们一个方向，我们佛光人要把佛化的教育从幼稚园、小学、中学一直推动到大学，从个人的家庭一直推动到整个社会，从寺院出家众一直推动到大众的生活里去那么要把佛教文化普及于一切家庭跟社会把这个佛教慈济事业就慈善救济事业到处设立那么这个是师父对我们的这个提醒说我们师父讲说我希望我们佛光人像千年老松，经得起岁月寒暑的牵流希望我们佛光人像严冬腊梅，能受得了冰天雪地的考验希望我们佛光人像空谷幽兰，要能耐得了清冷的寂寞，希望我们佛光人要像秋天黄菊，要能熬得过寒霜雨露的摧残因为唯有能忍耐能容纳承担的人能忍的人才能成就，才能成功，唯有能缩小的人才能扩大自己所以养生之后自己在道场内的学习之后才能够去广行菩萨道，才能扩大的所以这个是讲到佛光人第二讲、第三讲、第四讲，其实大师在佛光山传戒的时候，戒会讲给僧众听也好，讲给佛学院学生听也好，这些都是教材。那么第三、第四讲特别呢，针对佛光山的出家众，我为什么一样照单全列给大家看？
就是各位是佛光人发心学习的承担的不管是信徒还是义工你们应该要有的概念，像刚刚提到的前两讲还有后面的，但其中这些特别针对僧众的也 给大家知道，就是你们也要懂得佛光山的出家人，我们出家人呢、跟各位在家菩萨呢其实是像同门师兄弟的，我们真正的关系真是平等的我们跟随星云大师学习，所以是师兄弟的关系平等，所以常常互相关心互相提携，那我们学过的也分享给大家，需要大家帮忙大家也不予一定就来帮忙，像这样互相的那么只是说身份上毕竟出家了在这个叫位列三宝之属列在三宝的行列所以大家恭敬尊重出家人的这个身份这样但心态上来讲，我们并没有觉得自己就高人一等或者应该位置就要高高在上我们不认为这样是平等的，可以互相讨论的但基本上大家的尊重还是在家的本分尊重僧伽也是不可免的我想这些都叫做这个素养之一了那么让大家了解一下佛光山的出家众，就大家的师兄弟之中的出家众的师兄弟是怎么样的在佛光山的学习，各位才知道怎么帮出家人怎么护持僧团，这个就相关了。各位来看第三讲，佛光人不施收徒众，好，不施收徒众，所以各位你就不用带你的小孩啊什么人啊说哎呀师父我这个孩子说跟你特别投缘特别喜欢你你收他为徒吧不施收徒众，所有佛光山的出家弟子都是以星云大师为我们的师父为依止学习，所有的在家弟子也通通都是以开山大师为代表所以没有另外在什么大师父二师父师叔师伯什么就没有这层其他的旁支的关系，没有我们就是同一家人同一个父母，就是这样所以我们没有在另外去施收徒众，这个各位第一点要知道。第二呢，不失序金钱，常住给我们单银，单银不是薪水你们的薪水就很丰厚了我们单银大概，其实单银大概做什么用自己买书吧我真是要 我记得我第一次买佛光大辞典，我是没有钱买书的，我跟师父讲我想要大辞典我就这样子，我跟我的父母讲我说不用自己出去但单银放着放着有一点买一点书有时候我们自己做功德常住照顾我们的福利非常周到，基本上我 一毛钱都不会用到衣食住行比如说我去哪里讲演，曾经我遇到过美国有一位居士，他说他要供养我我出外弘法的交通费用，就是机票钱他知道我要去哪里巡回讲演，他说让他来供养他其实先不知道我要去哪里，他只是听说我要出门讲演，他说让他来供养，我就说我全年度到处飞，我说你供养不起的我说你供养常住，常住呢就会照顾我所以我如果出去弘法啦或者带团去参与大会啦参访啦等等这一些我不用出去的，这是我的公务，我一切归公，所以我跟常住请款申请常住帮我买机票，基本上是这样就这么简单穿衣各位也不劳费心马上这个农历七月要到了，你们真的要护持僧团呢，在佛光山来讲你参加道粮共生就好了你不用说这个师父什么身材我帮他买个衣服什么你买来我们不能穿
我们都是常住，就是总本山统一啊。我们只要回到台湾总本山，我们申请要什么有什么的啊，他也不会查问你几年前申请的坏了吗？拿给我看啊。啊，没有，只有申请单。而且那么好，让我们试穿看啊！我几次我都觉得，哎呀，我们的师兄怎么那么好？他要看，哎呀，你这个稍微长了一点，我帮你改短一点点会更好看。那法师要庄严的法师，好照顾啊！啊，就是，总是啊，常住照顾我们，生活啊，只要人啊存在这个世间上需要的一切，全部照顾，包含医疗、养老。一直到送终全部，而且那种照顾让人感动。我觉得师父啊，就是佛光山的常住是我们的父母，照顾我们啊，坦白讲比世间父母还要周到。嗯，真是这样的啊。到佛光山出家入道的啊，有一些啊，真是能读书啊，能栽培，师父栽培的硕博士生哦，这几年前听到的200多个，读到硕士博士的超过200人以上，现在不止了哦。哎，当然他入就进门来的啊，是中学哪里让他去读大学的更多啊。完成这些啊世间的知识的这些基础啊，那读佛学院那个是基本上我们在佛光山的这个基本的学习在佛学院啊。那么包含细微到比如说我的母亲在往生之前30年来住在佛光山，是佛光山帮我奉养我的母亲啊。像这样就是说让我很安心，我的全身心有常住照顾我啊。我们就专心于弘法度众啊，就是这样那么没有什么要为自己打算的，任何都没有啊。甚至于你们看，每年大家知道我们徒众讲习会啊就除了留守的人我们都要回去嘛。哎呀，这回去真是不得了，整个福慧家园啊，那是以前普门中学的活动中心啊，一个体育馆那么大，几家大的那种医院的设施全部住进，全部都搬进去哦，简直像一所综合医院。全世界徒众身体检查不必去外面挂号排队什么什么啊，你不去检查还我们医疗组的法师还追你，追我常常都被追的那一个啊，你怎么还没来呀？我们在等你呀！这些这次没有抓到我，下次一定要如何？哪有父母真的这样疼爱自己的孩子啊？我说我们在佛光山出家是，只要安心办道是非常幸福的啊，完全不担心。所以各位，我们就不用思绪金钱的啊，纵使单银储蓄一点做功德，什么机会都赶快送出去了，保持自己。平生一个啊，这一定是可以安住道业的哈。好啊，所以我这样讲啊，各位你们不要给个人什么供养，有了供生的时候，比如说我刚刚讲农历啊7月15你们参加供生稻粮，那个去服务台登记就好啊。但是我们都知道名字哦，名字都要写下来啊。然后啊，农历新年啊，这是我们传统中国佛教好像过年嘛。啊，这是有一个红包供养啊，那这些我们会把它装着啊，15天后、啊、交出来，过了15啊，正月15之后交出来的啊，所以也不必像譬如讲，我假设讲啊，你跟哪一位法师很投缘，你帮他办一个金卡，随他刷，你害死他啊，他再有个卡怎么办？出去逛街喽，有个卡怎么办？哎呀，你给我美金10000块怎么办？买咯啊，买什么呢？iPhone 6出来了啊，什么？哎呀，之前谁送我的 iPhone 5就丢了吧，买个 iPhone 6可以这样吗？啊，那个念珠啊，这个木头的不怎么样哦啊，
去买一串2000块的什么吧，哈，假设了哈，坏道，你坏了这个出家人的路啊，各位觉得可行吗？纵使啊，也许某一期的因缘之中啊，一位法师，我刚刚讲情感上我们都是兄弟的。一样啊啊！你也关心啊，这好像他有点苦恼哦，烦恼哦。好，你会不会说，哎呀，师父你这么年轻，你就不要在佛光山做牛做马吧？啊，我看你就像自己的女儿一样的啊。我有个房子哦，你就去那边住，调养一下身体吧。啊，画一个出家人的路，知道那个因果吗？破和合身是什么？忤逆重罪。很可怕的啊，所以我们就是以法往来的，为法所依。我们跟所有跟大家，虽然我刚刚讲平辈啊，是兄弟一家人的这种情谊上啊，但是法上我们是法侣，是道友啊，所以是谈心论道的一家人，谈心论道的好朋友啊，不用谈世俗感情啊。这个你们真的要护持道场啊，爱护出家人啊，不要对个人啊给什么钱，大家不用担心，我们在佛光山太幸福了，根本不需要这一些啊，而且没有这些，我们才会跟常住跟道一直都是吻合的啊。一有这些，我刚刚讲，你给他卡，给他什么现金，你就是鼓励他出去逛街 shopping 吗？鼓励他朝物质啊，那种。力养啊，就是他就会追逐，你这次给他1000块，他用完他就想要啊，你就破坏一个出家人的这一生的修行啊，不得了的哈、哦。好，第三，佛光人不施建道场啊、哦，所以我们不会自己想办法啊存钱，然后去安排添购就购置自己的什么地产呐、啊，什么自己的金舍啦啊。这个在我们的脑子里没有这样东西哈，但如果说有人不知道啊，以为说啊，我弄个另外的金舍来供养啊，让你们可以啊休假的时候啊去享受一下，错了，这都是坏修道者的路啊啊。好，不施建道场，所以也不会这个私交信者，这些所谓的私，一旦有私心。私自己，就为自己，那就着我相咯，我要什么，我私人的需求，我私人的我的信徒，我的义工，我的供养，我的什么，到最后我到最后就是离开了道，修道这条路就走不下去。就算这一生还是现这个身相，就是说这个出家人的样子没有改，因为他改了就收不到供养，他为了这样继续穿这件衣服，造地狱因，下地狱种子，很可怕的哦。谁帮他的呢？这些所谓的他的啊，这忠实的拥护者，其实糟糕的，不好啊。所以我们直接提出来啊，是佛光人啊，那佛光的在家信徒有什么涵养？出家弟子怎么样的涵养？那大家彼此都知道。啊，你们也懂得怎么护持佛光山的出家人啊。佛光人不私自募缘啊，因为也不需要这些了啊。我就常住照顾我啊，我也为佛教这样发心啊，大家都有这样概念，还要私自募缘吗？不用了啊。这附带一提，也不募小缘啊。有的时候不是为自己，可是呢，譬如讲哈，好。常住的冰箱电饭锅坏了，是常住的啊。假设啊，说啊，某某师姐啊，你帮忙啊，买那个像这一型的这一款的啊，什么牌，煮多少人份的电锅啊，这功德给你出了，可以这样吗？不可以。不私自募缘，当然不是为自己募缘。但即使你是为常住，这个叫化小缘，师父是很鄙视唾弃这种做法啊。
师父讲化缘要化心，有心大家发心护持常住，常住需要什么，常住就天垢，要修理什么、这些天垢什么，常住统一安排就好，而不会造成信徒的困扰跟负担。这台冰箱给你出，这个电锅给你出、这三部电脑给你出、什么什么，这是打扰 太打扰大众了、这样是不行的、所以、这个正常来说、不会在佛光山发生这样的事情、所以各位也不用、急急忙忙、托你去、请托就不对了啊、但因为我们有时候没有空出去啊，你帮忙采买的人，你帮忙这个采买回来啊，你像常住就多伦多佛光山，请 Sophia 师姐啊来承担这个常住啊采购的这个工作，在家居士有时候出去采买比较方便啊，那发心搬搬抬抬是很辛苦的啊，在跑进跑出啊，为什么找他呢？因为有一个观念，他绝对奉行。从一开始第一次他开车时间比较弹性，我们请他帮忙带我们出去天购常住东西，第一次他说啊，师父这个 很小的钱就不请款了，我就出了好吗？我就跟他讲一句话，哪怕只是一分一毫你都要拿单子来请款，我们就放心委托你啊。但如果这个你出那个你出，你的路一定不长久，因为你不能长久这样负担的啊，那么会坏了你的道啊，所以我们就如果你买东西而不请款，我们不会找你的，如果你要供养那就只有这一次，以后不敢再麻烦你的。他一听啊，师父我知道了啊，之后我看了、他 0.36 毛 他都来申请 good 很好这不是什么锱铢必较，这不是计较小节，不是由小见大啊，方向对了啊，走下去就对，否则失之毫厘，偏差一点点，差之千里啊，后面大方向整个偏啊，很希望大家是彼此成就，互相扶持道业的哦。那么所以不会失之募款，也不失之请托啊。哎呀，你帮我。去买一个什么私自请托。师父也是告诉我们出家人，因为信徒总是想着哎呀啊，师父你们有时候不方便我帮一下没有关系哈。未常住 OK 啊这些，但是这个私自请托会引发什么呢？就是那你帮我买一台 iPad 好了。你去买了，你有些人他如果没有那种观念啊，师父，这个我帮你买回来，就我供养吧。啊，那就会借机这个请托那个请托，反正请托来的自己都不用花钱。啊，不知道民生疾苦，不知道信徒的辛苦啊，然后予取予求啊，利用这个身份，还是一样造地狱因。啊，何德何能呐、所以我们要做好这些，也请大家了解这一些。互相成就道业的、所以这个不私自请托、不私自产业、跟不私建道场这相通的，还有不私造饮食、所以、我们自己、随众、大寮煮什么我们就是跟着吃什么、当然偶尔如果说、这个感冒 这个肠胃怎么样 有时候拜托煮一碗清粥加一点盐巴、这个就不限、但如果常常我们叫做烧小锅，烧小锅就是、常住大寮准备的这个大众的伙食的饮食三餐，我不喜欢、我不去，我喜欢自己煮自己喜欢的什么什么，这叫私造饮食、这个私造饮食、就慢慢自己跟常住脱节。最主要讲你有这些这么多的私，凡是跟这个字私，私人的关系，私人的利益啊，私自的需求，私人的口味，私人的爱好，那道在哪里啊？凡是有一个私就没有道，有为自己就离开道啊，你为自己有就着我相
人相、众生相、寿者相，是不明菩萨的，是没有佛道的啊。所以是没有这些这个第三讲、第四讲都谈到私人的这些我刚刚讲，你发展私人，尤其修道人来说你在发展私人的嗜好的利益这种种这些，而不能够随众，随众就真是无我就是无我相、无人相，真是无我，就不执着自己要的这些那么这个才是跟道相应的哈。好，我们今天的时间呢可以讲到第五讲，我们再来讲一下哈。往后呢另外再安排，不过前面我今天其实比较多时间花在前面两讲是基本观念，基本观念通了，在了解刚刚第三讲、第四讲原来身众是有这一些辅助道，在生活上怎么样辅助修道的这些观念你前四讲通了，后面就是更加为我们能够提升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五讲佛光人要有宗教情操宗教情操是自己信仰的根本所以有一些人呢在比如讲说某一些专谈很会谈理论研究的学者专家这样比如大学教授，他也可以把这佛陀的这个教理佛教历史宗派传承主张等等，这教理都可以解释得很好，但是他没有宗教情操就他可以没有宗教情操，而可以解释得很好，讲得很好，当一门知识是没有宗教情操的那我们佛光人要有宗教情操，也许我们大家那个教理的研究法义的钻研呢，没有这些学者那么的深入毕竟不是专门的这个只读书研究理论的这个学术的人嘛不是学术界的人嘛但是我们因为在这个行菩萨道上你没有宗教情操，心不会发的，你没有感动没有从佛菩萨的接心那从大师教导我们的人间佛教的在生活中的运用等等，你没有被这些有感动，你是没有启发，好像有那个种子但它不发芽。宗教情操是能源，是种子，所以能源要开发种子要发芽有宗教情操他有体会的他就会好像越来越生长，越来越茂盛有宗教情操才可以做到常住第一、大众第一、佛教第一、事业第一，才可以做到所有佛光人的素养，基本宗教情操，我对这个宗教我是有这种感动的，被感动、被启发的是有那种存亡一体的，我要保护这个佛教，我要推动佛教，你有那个情操好，那佛光人要有因果观念这个所有的这个见解之中所谓的正见、邪见，邪见最严重的是什么？就是没有因果观念做了坏事，做错误的事然后还跟人家讲因果在哪里拿出来给我看，因果值多少钱你说说看想要去把它用物化的这种好像量化的方式叫人拿出来给我看这是颠倒第一邪见所以我们基本上也可以讲正见的第一要有因果的观念说佛光人要有禅耻的美德，这个反省，对于自己所做的事情，通过反省而知道好的事情更加要持续，不好的错误的事情、错误的习惯懂得要去调整、改变、改过懂得
反省，觉得有羞耻心啊。所以在佛陀告诉我们，世间上所有的衣服，哪一件衣服最好看呢？蚕豉之服，无上庄严。不是讲什么名牌衣服，什么意大利、法国、纽约的设计怎么好看，不是讲这个。懂得惭愧羞耻的这一件衣服，我们穿上这件我懂惭愧有羞耻心的这件衣服，是最为庄严的。就这个人啊，他会是清净的，进步的，他懂得改过的啊，才是最庄严的人。是蚕豉之服，这个美德让我们因为有美德的涵养而庄严啊。蚕豉之服，无上庄严。好，佛光人要有容人的雅量啊，毕竟我们佛光人啊，是以真的仰止为佛陀，依着佛陀的教导啊，那么来到这个现代21世纪资讯时代，现代我们有大师啊带着人间佛教啊，让我们可以跟着学习啊。那么行佛道啊，先通过菩萨道，菩萨道一定在大众中成就，离开这个大众没有佛道可言，最直接讲，离开大众没有觉悟可言，没有佛道可修啊。所以在大众中一定有人我之间啊这些互动啊互相激发的感动也有，互相产生的摩擦会不会有啊，也有啊。当然看你的这种对于持戒修定啊慧解方面，各这戒定慧三者，你 一路摩擦一路学习一路上进啊，一路转染成净。所以这个中间在你还没有足够的智慧看通透所有的人我关系因缘法则，还没有到那里的时候，先包容啊，先忍耐，包容忍耐啊，是行菩萨道的第一步啊。因为你一定要跟群众接触，这个就是说我们佛光人，我不是去骄傲的标榜我们是佛光人，我一开始就讲啊，你认同佛光山，你认同大师教导我们人间佛教的理念啊，你就是佛光山的朋友，是朋友的都可以叫佛光人。就好像比如讲我们常常上海人啊，广东人啊，上海人，广东人，你都有一种我是什么人啊。你像在台湾他读台湾大学，我台大人啊，文化大学我是华冈人啊，什么都有一个什么什么人这样子哦。我们佛光人，我刚刚讲不是骄傲的去标榜自己，不是而是要有更多的内涵涵养做得比别人多，承担比别人多，付出比别人多但谦卑谦和也比别人多。在这之中菩萨道的成长，坦白讲不是比的，实质上真的人成即佛成，是名真现实。实际上人成即佛成这个今天因为时间关系，我们就先讲第五讲。这份讲义呢给大家带回去大约后面呢是不管是为佛教为法的这个一些孰轻孰重这些观念的涵养那么大家先带回去我希望在往后的时间里头还有机会再安排到这个算是我们第一次讲佛怎样做个佛光人前五讲，往后呢会再安排那我们大家互相共勉我们提出来大家学习当佛光人，我们到今天来也在学习就是说佛光山的出家弟子们也在学习着怎么样作为一个佛光人。当佛光人可以真正做好的时候，你一定已经修炼了足够的甚至于完全的菩萨道的资粮。佛光人就是菩萨的
代名词，佛光人等于菩萨啊。所以大家对于自己的修学佛道，佛学班理念上理论上的理解明白，这要用功啊。在共修法会参与义工佛光会的活动这些是实践啊。所以在佛光山有理念理论上的这种理解学习那也有在实践法门上的不管这个实践法门是以法会，你是穿搭曼衣是戒会等等的这个形式出现，还是是走出殿堂，是在社区你可能在种树，你可能昨天我们 Mississauga 分会是去为心脏中风基金会去骑那个大脚踏车为他们筹款。今天早上我们是青年团，我们觉谦法师跟妙默法师带着去拉飞机去了不是骑脚踏车了，这次拉飞机我还没有听到，我们好像是筹款不小心的跑到第一名去了就是说各位也可以看昨天是什么日子佛教界联合庆祝佛陀圣诞，在 Celebration Square 大家在那里忙，早上佛光会去祈为心脏中风基金会去筹款，今天劳累都还没有什么休息呢，一早已经出去拉飞机这个也很厉害这个是为那个就是眼睛的一些盲眼的基金会呢去为他们去筹款真是奋不顾及，真是，所以我很可以讲很有信心的肯定的提出，佛光人就是行菩萨道的人佛光人等于就是菩萨大家对自己的学习自己的修行就是要有这样子的信心跟肯定我们大家一起来共勉好吗？好，祝福大家，阿弥陀佛。好，阿弥陀佛。